关于台湾的历史，我在日本小学与日本中学的时代都没有学习过，台湾人工学校当然没教，只有在小时候听过阿嬷他们老人家说的林爽文抗清战争，还有简大师包围台北城，林少猫武装反抗日本的一些故事，或者接触林成禄、蒋渭水、陈逢源等人台湾文化协会的领导抗日，其他一无所知。上大学后，在东京学到历史学、唯物史观，以及重复学习日本史、世界史以及东洋史、中国史，在心中深刻感觉有学习台湾史的必要。后来在中国从事抗日以及国共内战的8年间，遭到中国共产党的独裁政治，更加感觉到必须研究台湾史。因此，1952年到日本后，我就急于研究台湾史，所以等到小店买卖较安定，开始做台湾地下工作时，就到国会图书馆、日图书馆收集资料。动笔经过2年后，1962年台湾人400年史日文版正式出版。为何叫做台湾人400年史，而不称为台湾史或台湾400年史？我为了了解400年来始终遭受外来统治的原住民与汉人移民及其子孙台湾人经过什么历史过程，来形成发展为台湾民族。所谓台湾人意识，是经过如何的曲折而产生？台湾人到底今后要何去何从？过去有关台湾人的历史，几乎都是站在荷兰、清国、日本、中国等外来统治的立场写作的。我就是自觉地、严肃地站在台湾人立场加以思考，并写出这本台湾史书。但是，日文已经不是现在台湾乡亲所熟悉的文字，尤其在岛内，在蒋家国民党独裁强权压制之下，能送进去的书本来就不多。因此，除了极小部分人能够阅读以外，因为不是汉文，以至于贡献微小。而当时留学日本的台湾学生也不过几个，所以能接触这本书的台湾人就可说是很少很少了。但是，被人讲起台湾人400年史的这个书名，却越来越多了，所以有时也有从岛内或美国来买书的匿名的台湾人来访。原先，我是以史明的笔名秘密出版这本书，因为我已决定今后必须在岛内发展地下工作。但是在半途中，却有我弟弟马兹莫多卡兹欧及王玉德无形中公开出来，我才干脆承认是我写的。我写完这本史书中最大的发现，就是现在的台湾人与中国人，在满清统治时代，就分为本地人、台湾人与唐山人、中国人。出版日文版后，呼呼过了17年岁月，我才出版汉文版台湾人400年史，因为我的汉文能力不足，并且有关台湾的社会历史资料，大部分都得由岛内地下同志秘密的一一送来，费了很多年月才得以积存，加上各个人士的建议与支持下，增订资料，才完成这本汉文版的台湾人400年史。汉文版继续日文版，注重下列重点：第一，站在台湾大众人民的立场，站在少数者或知识分子立场来断定社会历史事项，不能准确。第二，分析基层构造及社会经济为观察社会各阶段的基本。第三，根据史实、文献、传说、译文，父老的传说、译文尤其重要。第四，着重国际形势与外来统治者的国内情况及其殖民政策。研讨台湾人400年史，深刻接触到台湾先民抛头颅洒热血，拼命于移民、开拓、发展工厂，以及反抗外来者残忍的殖民统治、差别统治，血淋淋的形成社会、成立民族。借此这个血的教训，我能在人生更加找出真正的一条路，更加决意完成自己应有的一份力量，为我们家乡努力实现自由与民主平等，为神圣的历史使命。过去的台湾史都是外来统治者站在外来统治的立场所写的，尤其是中国国民党与中国共产党，都为了自己利益而来歪曲台湾史实，偏说台湾是不可侵犯的中国领土的一部分。1993年，我能排除万难，结束海外生活而回台，
1996年再版《台湾人400年史》，在这第3版，即以世界上普世的历史学为绪论。以这个历史学理论而认识台湾人才是台湾真实的主人，台湾是台湾人的，以这个台湾历史的观念才能成为世界的一员，这对于世界和平才有所贡献。